外婆，你有没有想我啊？想，想。外婆，我也想你了。那你有没有想舅舅啊？也想。姐，丹丹这是放暑假了吗？放了，昨天刚放的。那真是太好了，这次你们回来了，就能多玩两天。我现在就去做饭。弟弟，不用麻烦了，我们现在就得走。为啥呀？我这次回来主要是给妈带点礼物，顺便告诉你们，蛋蛋马上就要上三年级了，我给他报了几个暑期班，明天就要开课了，假期就没有时间回来玩了。月儿，不走行不行？我给奶奶还准备了好些玩具，想叫外孙子他暑假了好回来玩嘞。是啊，姐，咱妈给蛋蛋准备了这么大一包玩具，就是希望他放暑假了能回来玩两天。弟弟，不是我不让蛋蛋回来玩，你没孩子，你不知道，现在的孩子千万不能让他输在起跑线上。妈妈，你报的那些班都不是我喜欢的，好不容易等到放暑假了，我就想自由自在的在外婆家玩两天。你这孩子，妈妈钱已经交了，这课必须得上，走，跟妈妈回家。姐，既然孩子不喜欢上这个课，咱们能不能不上了？就是的，妈妈，这课我真的不喜欢上。好，你不想上是吧？你想待在这是吧？行，那妈妈走了。妈妈，你不要走。丹丹，你别管，舅舅出去跟你妈妈说。姐，等一下，你真的让丹丹待在这儿吗？我是激将他，不然他能跟我走吗？能不能让丹丹真的留下来玩两天？没办法，这钱已经交了，这课必须得上。那你去把钱退了，我补给你，可以吧？弟弟，这就不是钱的事。姐，你知道吗？妈提前几个月都在收集玩具，且初我还不知道妈收集这些玩具要干啥，现在我才知道，她收集的这些玩具就是给她外孙子准备的，就是希望放暑假了，她外孙子能回来多玩玩，她能和这个外孙子多亲近亲近，是吗？还有就是，丹丹既然不喜欢上这些暑期班，作为父母，我们就不应该强迫她，应该尊重她的个人意愿。你想想，如果是你不喜欢干的事情，别人在强迫你干的话，你会干得开心快乐吗？我。所以姐，咱们不能做这种己所不欲，勿施于人的事情啊。弟弟，你说的对，姐很惭愧啊。上没有孝顺好父母，下没有关心好孩子，姐决定了不走了，在这里多陪陪咱妈，陪陪孩子，这才对嘛，这才是我的姐嘛。儿子，既然你不喜欢上这个课，那咱们就不上了，咱在外婆家多玩几天。妈妈，